欢迎收看今天的文茜世界周报，为大家制作关于越南罢工最后演变成暴动的特别报道。首先我们先来看台湾在越南当地的投资。台湾在当地的投资呢，在全世界里头排名第四，台资呢大概占 11.95%，但是排名第一的日本是占 14.95%， 所以大概这四个国家呢大概都差不多。新加坡是 12.83%， 韩国是 12.79%。 那么这一次呢，几乎所有的国家的企业跟工厂都受到了攻击，所以虽然它是一场排华，可是呢，英国金融时报跟美国华尔街日报都特别报道，越南的骚乱已经导致外企连续的停工，而华尔街日报的说法是说，不知道是错认还是越南人借此发泄所有对外企的怨恨。那么包括连马来西亚的工厂呢都遭到了焚毁。来看一下这个事情里头非常重要的一个相关的一个背景啊。本来在去年十月份的时候，中国国务院的总理李克强第一次以总理的身份访问了越南的河内首都。在越南河内首都里头，双方呢说好要共同开发在南海的海上石油。可是最近呢有了一些新的变化。这些新的变化呢，使得中国大陆非常重要的大型海上石油生产商，简称叫中国海洋石油总公司中海油，决定在这个地方呢进行了一个新的海上的探勘。这个海上探勘呢，很多大家都登出来照片，叫做981啊，那么叫中方钻井平台981，它正式进入了越南的海域。那它一进入越南的海域的时候呢，双方都指控说你的船擦撞了我的船，而且呢，越南的船还带着他的记者就上了他的船上，就直接拍摄中方撞他们的船。华尔街日报有几个分析，我为大家整理一下啊。第一个看法呢，主要的原因是能源，因为中国太需要能源，但是能源不足以解释为什么，即使你需要能源也可以共同开发。那第二个原因是英国金融时报的看法，我认为这个看法很值得大家参考，因为前一阵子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到越南去的时候，越南居然开口向日本问说，你是否可以提供巡逻艇，而且呢他准备和日本合作，也就是说日本你针对中国，然后就是钓鱼岛，我呢越南针对中国，我就处理南海主权争议。所以越南跟日本的联手对中国来说可能是一个激怒的一个情况。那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呢也很了解，他是否要跟中国对抗到这个程度，他给越南的答案是仍在考虑当中。英国金融时报的分析认为，这可能是使得这一次中国打破去年本来李克强和越南方面已经说好的要共同开采这个事情，结果最后决定马上呢由中石油进行一个可于是主权宣示性的中方钻井平台981正式进入这个南海腹地。那么这是英国金融时报对这个事情的一个报道啊。那由于这个事情呢，就马上引发了越南当地的民族主义。那越南当地民族主义呢，礼拜天的时候，在上礼拜天本来是允许他们呢就是一般的民众上街示威，可是到礼拜二很多人就开始知道它变成一个完全看起来是官方刻意纵容，或者是当地的警方刻意纵容的一个暴动行为。那这个暴动的行为呢，最后攻击的对象呢，其实非常多的厂商都受到攻击。那一刚开始攻击的主要的是新加坡的工业区，台湾的媒体也做了很多的一个报道。那整体的动乱呢，大家集中在几个台资地区，全越南总共有63个省。那么按照呢纽约时报的报道，事实上这次动乱呢蔓延到22个省，所以蔓延的范围非常大，只是有些不是台资企业，相当多的人呢并不是那么了解。那么愤怒的越南工人呢，有的人是拿着石头，有的人是拿着钢棒，有的人是拿着钢管，就开始打人，另外呢就是烧房子啊。那双方一定程度的呢进行了，而且一定程度进行对工厂都是疯狂的洗劫。那有些地方呢，你跟当地警方关系比较不好的，或者说你是一个很小的工厂，他通知警方完全不处理，但是像台硕的话，警方是有过来处理，但是处理的时候仍然压制不了这些已经疯狂的暴民。基本上来说，大多数的人对警方的指控都说他们软弱无力。只要是工厂，它就是砸。我一直敲把门，一直敲烂料进来，我们要用那个桌子顶着，整个抽屉。一冲进
进来的时候，他们的一个越南话，这些都讲的意思是说，进到里面工厂的话，看到人就杀。我二十人说从来没这么怕过，从来没这么怕过，因为昨天晚上整晚没睡嘛，整晚就在想说怎么样逃到机场，怎么样逃到机场。现在我还有很多朋友都没办法逃到机场，他们不敢出，因为怕出来就被打。我躲在那个垃圾堆吧，工厂里的垃圾堆嘛。躲多久？这是躲到等人群散掉了之后，我再自己偷偷摸摸的慢慢走出来。来来跟我喊，我就乔装啊，我就用那个叫打扮的跟越南工人一样啊，我叫工人拿他们工人的安全帽给我戴，然后戴他们工人常戴的那个太阳眼镜，还有戴他们那个越南那个工人常戴的那个口罩，还有穿那个越南工人在穿的衣服，然后我又骑摩托车。所以越南人他们不太会注意我，他们以为我也是越南人。一场失控的排华运动，让越南从东协耀眼的新兴市场，变成令投资者却步的动荡地带。这间是烧得非常严重的风鸣，是做脚踏车的一家公司，他现在还在冒烟，我们在现场可以闻到浓浓的烧塑胶的味道。早在前总统李登辉主政时就布局越南的台商，成了这一场暴乱最大也最无辜的受害者。五月十一号，一批越南民众聚集在中国大使馆外，抗议中国在西沙群岛附近海域部署钻油平台。在共产主义的越南，原则上禁止游行，但这次为了向国际社会表明对中国的抗议，政府特别解禁。没想到这一场爱国游行，最后却成了打砸烧抢的暴民运动。从五月十三号开始，外资云集的平阳省几乎陷入了无政府状态。中国知名电器美的办公室被砸得粉碎，暴民还很识货的把值钱的电器搬上车。基本上都撤出厂区了，就是说撤到厂区。但杀红了眼的越南人，哪管你招牌挂的是简体字还是正体字？占越南外商投资大宗的台商，因此被伤得体无完肤。我们这边是办公室的，这边是开始起火的，是在这个地方。我们真的很多员工是很痛的，看他们那个烧这边，我们想要护的，但是也没办法。四个越南人打一个中国人，那个中国人还好吗？应该已经一个还有一个重伤，就是被找到那个尸体的。尸体是在哪里发现的？在二楼。暴民有计划的烧抢掳掠，却不见越南政府出手干预。六十三省中共有22省发生了反中示威，而暴乱犹如野火燎原，进一步向北蔓延至中部的河静省。大型钢铁厂遭暴民纵火砸厂，混乱中一名中国干部不幸死亡，另有90人受伤。一些中国人纷纷出逃到邻近的柬埔寨避风头，不幸的是还是传出有16名华人遇难的消息。接着暴民的抗议对象也从具有针对性的中资企业变成无差别待遇，韩国、日本、新加坡所有外资工厂无一幸免。台湾政府一件も関係なくですね、中国に対する抗議に対してやはり賛同して参加するようにというようなコメントを残して次から次へと会社をこう 回っていった。外资企业成了中越政治角力下的牺牲品，劫后余生的台商质疑，这是越南当局刻意纵容的结果。外媒也分析认为，知识分子打着爱国旗帜，其实是越南政府精心操作的示威运动，无非是为了要让国际意识到越南对中国的愤怒。
另一方面也是要借此舒缓民众对政府不满的压力。由于越南国内的通膨压力居高不下，这几年为了争取调薪的野猫式罢工，也就是未经总工会同意进行的自发性罢工，就成倍数成长。作为东协成员国之一，越南以其地理优势、劳动力密集、成本低，逐渐成为各国在中国之外的另一个投资选择。根据越南经济时报报道，2013年越南吸引外资达216亿美元，同比增长了54.5%，其中韩国、新加坡与中国分居外资排名前三位。为了争夺南海主权，越南这次放手让民众抒发怨气，却也可能重伤自己的经济。这次的排华暴动以台商为例，损失至今已经高达了新台币10亿元。至于主角中国，官方则低调到没有公布受损厂家跟数字。尽管越南政府在3天后出动了政报警察，并且逮捕了1000多名嫌犯，但看似温顺廉价的越南劳工却成了这一块投资热土的不稳定因素。对越南而言，这一场暴动或许出了一口政治怨气，却是以重创国家经济跟形象为代价。